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东方大看点，我爱喜剧人。本节目由大众美酒典范老村长酒独家冠名播出。各位好，我是百克利。大家好，我是孙佳。刚刚播出的欢乐喜剧人当中，你觉得哪一组节目最受大家的欢迎呢？来呀来呀来一遍的体验相声好，踏踏实实搞，天天喊口号，不如卖块表啊，卖块表，哎，这挺好。别唱了，别啊了，别啊了，别啊，爷爷别想了。来，放，你坐。哎，你这次来有什么目的啊？那个，你猜呢？我猜对了，借钱吧。对。按照我们欢乐喜剧人的传统呢，每一季都会有老的喜剧人杀回赛场和本季选手进行挑战。那这一次呢，战胜魔王的喜剧人就能够直接晋级半决赛。这一次很可惜的是，张云雷虽然参与了魔王赛，但因为个人原因退出了这一季的喜剧人舞台。我有几句话想说哦，录完这一期呢，我可能要离开这个喜剧人的舞台了。不管结果如何，我都要离开。因为我身上的钢板到期了。关于张云雷这点事儿，这个大伙儿也都清楚，这是个奇迹，他能够活下来是个奇迹。身上呢，到现在他还有108块钢板，是按照水泊梁山怎么弄的？这是啊，这一次拆出一半啊，这回拆一半，拆拿出40块。我也没留下什么遗憾，但是站在这个喜剧人舞台，我还是想能多站一期是一期，我想多留几期作品在这个舞台上。让你唱一个，唱一个呗，先唱，唱完再说。来，喜娘娘，喜娘娘，请。忽然间狂风吹灭烛光，小将唐娇，他顺手牵袖放金筐，放金筐，许娘娘则应敬小将，他是顿步低言奏庄王。嗯，这个作品我俩是也是从来没有说过的，这种题材是没有说过的。昨天我们俩排到最后那个底下时候，我有点想哭，就是觉得特别有点时光机的那种。对，然后呢把我们牵到好10年或者15年之前。老师，我一说我的台词，一说到 QQ 爱，你就放那个 QQ 爱那歌，然后放到那个是真是假谁去猜的那句就停了。他叠着，有点叠了。拿个椅子。那行。还是放完，否则就一样。对，我叠着他。哎，这样，我今儿我叠着那人唱也行，我就那块儿，我叠着那个。你就弄完之后，你告诉我从哪喊就行了。啊，行。对，不是这会儿张云雷也会来，别放了，走，他您也会的。我这钢板过期了，啊，再不拆真过期了，快。粘在一起。它时间长了，它就长在一起了。哦。人说拆2年最好了，超了就不好，再拆的时候就不好拆了。舍不得了。啊。那怎么办？我来看看我们，看看班。我为什么唱这歌？为什么呀？这是哎，为了引起我们90后的共鸣，大家找一找情怀。找情怀啊！行，你小人老脸儿，我跟你说，这叫小人老脸儿，知道吗？怎么了？耍什么老腔儿啊？跟我这儿，你要说我们这85后、现在上点岁数了，有点情怀。你90后，年纪轻轻，你有什么情怀呀？你90后情怀太多了。有什么呀？你就拿现在咱们上学来说吧。现在学校大部分课桌什么样？那都一人一个呀。90后，都是2个人一桌。啊，对，一个男生一个女生，这叫同桌啊。到现在我都忘不了我同桌的那个女生哟，她常常挂在嘴边的一句话到现在我都难以忘怀。她常常说什么呀？老师，她作弊。对。走的还挺神秘，也不知道最后多少。作业也交了，等着我，很快啊，你们会看到一个没受伤之前的张云雷，一个完整的张云雷。对，他教我们未学作艺先学做人。说天轻，天也不算轻，天有日月和星辰。还有啊，那个看喜剧的时候弹幕都说
好听的啊，我在医院的病床上看你们的弹幕。一说此时此刻我也要吟诗一首，那不少观众呢应该马上都能够想到我们的宋晓峰。那这次呢，他和第三季欢乐喜剧人的冠军文松组成了喜剧大魔王，用他们自己独特的喜剧表演方式再次给大家带来了欢乐。我在最起码在喜剧人这个舞台上让我知道了，最起码的我的那个吟诗一首，此情此景我想为你也让我前边那两个孽徒听一听什么是真正的吟诗，此情此景我想为你哇被你们猜对了啊，这位兄台长得帅，我们哥俩实力派，看看演戏谁厉害，我真想一脚把你踹，哼，打死你个臭无赖。很多喜欢喜剧人的观众都知道这个此情此景我要吟诗一首，现在无论走到任何场地演出啊，只要我说着说上去，下边观众走到任何地方都能对上吟诗一首，是这个舞台给予了我这个光环。这个作品呢，从我接到本子能有6天，应该是6天。说不好我就干，对，不好就干，或者我走两步就完了。你先来惊喜，你应该来个啥呢？你知道吗？哇，一个破门说来咕噜毛，我知道，我想那个，对，哇，一咕噜，不是，来，你这哇，对对，漂亮，拉拉拉拉拉拉，代表月亮消灭你，代表月亮消灭你，消灭你，完了完了完了，不好，我包呢，我包呢，耶、yeah ，哇。哇，没想到吧，我就是这么强大，拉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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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拉啊，5万块钱彩礼钱。不是你，不你小子你家里这么穷你扯这干啥，你拿回去。说谁你家里穷了，谁说你这话，钱拿走滚。不拿你这都说好好的就反悔。不是就你那块喊那块的不行，而且一个是喊那块的，一个隔地打滚那个，你还是演一个正常人，你还是演个正常人，稍微有点劲儿可以。你不能有劲儿，你是一个特别懂事的一个，只不过就是让我干懵了。你不能整那出啊这那的，你这怎么宋晓峰，那还孟广秀啊，你俩呀，你俩磕头了？对，有点对，你就是啥呢？你可以狠，你啥意思呀，爸？我告诉你啊，我最烦别人说我穷，我家怎么穷了啊？我就那意思，我配不上你家吗？我10万我还是能拿出来的。来，我再给你扔5万，你就过来就有这劲儿，但是别那么狠，你知道吧？说，坐吧，坐。不是，应该叫爸。5万块钱彩礼钱。不是，你这小子，你家那么穷，你扯这干啥？你叔缺钱吗？你拿回去。叔，我家庭条件虽然很一般，但是80万还能拿得出来的。嫌少啊？啊，不是嫌少，再加5万。哎呦我去！不是你这小子，你怎么马上当我姑爷子了？怎么一点默契都没有吗？你钱拿回去，就是这钱呢，我不能拿。啥意思？我不能有钱。你摊上我这姑爷，你就必须得有钱。还有5万，梭哈！这棒子都梭哈！不是你小子，你是不是虎啊？你怎么看不明白事儿吗？来，你把钱拿走，来，把这钱拿走。我女儿我不嫁给你了，我不嫁了。来，过来，回来，站！干什么呀？贪多无厌呐？哪个孩子呀？15万就够了，干什么玩意儿？另外我呀，用不了这15万。疯啊！不是哥，这钱你把这疯啊疯！刚开始吧，我们俩这个对这个剧本啊发生了争执。我是想做温情的好哥们在一起，知道他身上有病了，他说吧就是煽情吧，怕观众不太喜欢，又煽情又煽情又煽情。后来他加了一个反转。疯啊！我就是怕你向我借钱。不想借你，关键你不干正事儿啊。但是今天呢，你让我很感动，
我没想到你会做出这样的举动。风，5万块对吧？拿去吧。不要哥，给你留着。我不要。算我给你的行吧？我投资了，你赚了分我点，不赚的算我的。我不拿。让你拿着，拿着。曾经在第四季获得冠军的萌叔贾冰和非常有个人特色的大潘潘冰龙强强联手，让周云鹏暂时离开了喜剧人的舞台。因为这个作品备战过春晚的一个作品，也是我今年跟我们的编辑团队比较满意的一个作品。再回到喜剧人的舞台，其实都像回家一样，因为毕竟我是从欢乐喜剧人的舞台上成长起来的。房东开门一入户，夹子就得换尿布。上岁数了咋的？我换啥尿布呢？我这不为了押韵吗？啥心情？什么歌？你还搁这边押韵？你还要没事。在这办公人不让。在这办公人不让什么？撒谎这事你挺棒。为什么把这段捞回来？特别想吗？又没背会过这段。这怎么办？什么？在这办公人不让，撒谎这事人不让。等会儿办公人一亮相，整挺棒是吧？对，那啥什么心情搁这押韵呢？押啥韵？哟哟哟哟，在这办公人不让。这人这事儿整挺棒。等会儿房东一亮相，过年你俩上不去炕，还上不去炕。咱这个房子虽然是商住人用，但是咱这房东呢，要说因为贾冰他这个个人身上这种魅力是非常大的。所以说跟他搭呢，可能就会有一些相会互补的一个地方。来了，老弟。啊。哎呀，看你这满脸双眼皮一脖子大年轮的，年龄应该不小啊。我该你叫点啥呢？老公啊。不合适吧？叫我呢，在你这确定一下我的身份。这家哎呀，吓我一跳！我跟你说，他单身年头太多了，你就听这词儿敏感。哎呦我天！我给你介绍一下子，来，这是我儿子，这是我媳妇儿，媳妇儿到嘴，儿子不磕头。哎，叔叔，明年过年好。哇，你儿子多大岁数了？38了。是。哦，妈呀！你咋还活我前头去了呢？我给你定吧，你18了行吗？18了。哎呀，你这儿子真听话，让他多大就多大。家教绝对不匹差。哎呀，有对象没有啊？我这家门家都快离了。你不，他说他搁家里待的都快脱了皮了。他说是吗？我听着怎么都快离了。离也是我跟他妈离，我跟他妈感情一直都不和，是吧？他妈。对对对，老公说的都对。我说跟你感情不和呢，你还跟我挤眉动眼，咋初恋呢？别碰我！谁碰了？接下来要公布我们的两组喜剧人的投票结果。哎呀，先恭喜两位魔王首关成功，有什么要说的没有吗？一路走过来的，然后我觉得挺难受的，因为我亲手点出来，然后我这一段真的。贾冰，所以在今天我特别特别不希望看到这样的结果。说实话，在看到这样的票数，我说实话我高兴不出来。我希望我们就给批掉，真的让他们留在舞台上继续下去。其实我们跟包括我跟大潘哥，我们两个心里边想着，从打要准备登上这个舞台，其实心里边就想着，不管那个我们抽到的是谁，或者是谁挑的我们其实真的是想输的。对，因为我特别理解就是参赛的喜剧人的心态，因为我曾经也淘汰过。我爱喜剧人由大众美酒典范老村长酒独家冠名播出。好生活，好开心，老村长酒。我爱喜剧人由大众美酒典范老村长酒独家冠名播出。
我们给大家推荐的节目，大家更喜欢哪一个呢？关注东方卫视番茄台官方微博，参与节目的互动，就有机会来赢取由老村长酒所提供的精美礼品一份。你们两个会什么才艺啊？导演，我会星火碎大石。差远了，差远了。我花见花开，车见车爆胎。哎，停！你们俩可以回去。哎，导演，我呀又能喝又逗乐。确认过眼神，你们就是老村长酒要找的人。我就是我，美酒开心果。好生活，好开心，老村长酒。想要收看更多的幕后花絮还有搞笑段子，下周的同一时间让我们在节目里不见不散，拜拜。两轮团队厮杀后，百变综艺王陈汉典率先出击，麻花新星王成思惜别舞台，本周两组魔王空降八强席，强势踢馆。